你
无野势。咱来看第二首605首，这首大家较无先，咱先听一遍。Thank you.
各位兄弟平安，叫咱别倒走到。主啊，我要伫万百姓中间感谢你，伫日班的中间唱歌学乐你，因为你的慈爱大到伫天，你的诚实到穹苍。上帝啊，愿你悬大搬过这的天，愿你的阳光搬过全地。这是咱来唱圣诗，圣诗159首，圣诗159首，注点我心内无惊吓。自在，这世间只有你是我所爱。每日我心神少念你无停，你做我光灯，互我有光明。请咱起立来吟全首。
心内无惊也作在，这世间只有你是我所爱。每日我心心相念你无定，你做我当天，互我有光明。主做我的位，互我通我过，我是点点滴滴受你照顾。你做我的陪我做你的正，你甲我结连，我甲你同行。世间无一项比你较宝贵，因为你属于我永远袂变。你是我的一切，我要是靠你。天顶的君王，世间无通比。天顶的君王，我的得胜。愿你带我到天顶点天顶，也是有艰难，也是大变迁。我归主，永远无亚线。是咱来告别咱的信仰，伫圣经、伫圣诗的头前13页，显着咱三角做声来念书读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加一日全能被上帝大平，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直接咱来启用，伫圣诗后壁面启用第10，启用文第10，记载伫诗篇27篇。显着咱三角来启用圣诗的后壁启用文第10。上主是我的光，我的拯救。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虽然歹人攻击我，对敌吞食我，虽然大军扎营包围，虽然对敌发动战争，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我拄着患难的时，会互我囥伫布边内。伊会互我囥伫石盘顶。我要伫伊的布边欢喜献祭。上主啊，我求叫的声，求你听。你对我讲，上主，我来朝见你。求你毋通受亏，赶你的萝卜。
拯救我的上帝啊！我的父母若气杀我，上主啊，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嘛毋通对敌的心愿，甲我交互因。我深信一项事，着信靠上主，着信靠上主。只是请咱三甲额头来祈祷。亲爱的天父，阮感谢你，你生的日，你搁引带阮众兄弟来到主你的圣殿，阮共款要搁一遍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主你。你是起头的，你也是落尾的，对永远到永远，你是上帝。耶和华是我的光，是我的拯救，阁是我活命的气力。我拢无惊一罪。虽然有对敌公兵阵营要攻击我，我悠然自在。有一项事，我捌对耶和华求，就是一世人徛起伫伊的厝内，对少年伊的阳光。当阮患难的日，你用暗箭来保守阮，伫阮步病，你甲阮放伫看目的所在，也去阮伫石盘顶。阮当时的兄弟检在有辛苦病痛，有讲袂出的吐气，有做无顺利，也检在通学落的代志。当阮来到主你的圣殿，你甲阮讲，行路苦背重担来上群你，就俾阮得到安息。当阮咧追求的时，主阮若拍门，你就甲阮开门，因为除了你以外，伫世间你无赐了别的名，互阮通得到救。阮社会台湾即摆有咧进行一寡选举，毋望受选的百姓、的人民，当一个还是无当一个，伫遮咧竞争的时，共款照圣经所甲阮讲，着爱行公义、心存怜悯，甲上帝行。互阮伫台湾即个岛屿受主你恩惠甲带领，无受任何不公不义代志发生伫阮即个台湾。阮也要听主你的教示，对着牧师所讲解的圣经，搁一遍认捌伫真理。阮要将你的话放伫阮的心内，免得阮得罪你。因为你的话若开拆，就发出光，就要互互人通达。毋望阮会当静静来听，搁记伫真理内底，搁来照安尼行。阮少年，阮的兄弟无伫阮当中，文昌兄甲文昌嫂因伫澳洲探亲旅游。阮的现庄兄甲秋妹之士因伫日本咧旅游。望主你保守因的脚出入拢得到平安，上时也祝福。今日奉你的名来到你的圣殿的每一个兄弟，悠然平平受到你的祝福，无论出入拢平安。阮短短敬拜，搁伫面前献上阮的祈祷甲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来求。阿门。一条赞美圣诗班来招群我。
体若软弱、野性孤单，独独就爱信靠伊来就近我。即条咱要来看圣经，咱来先开新约马可福音第4章，咱要对35节读到41节。马可福音第4章35节到41节，和合本第52页，台语汉语本第43页，现代译本第63页。现着我来读。马可福音第4章35节。马可福音第4章第35节。迄日已经暗，伊甲学生讲：“咱过来去迄边岸。”因离开众人，带耶稣就安尼落船，甲因三角去。也有别只船甲因去，波涛风大起，应破入船，直到船直面满。若是伊伫船尾，倒伫枕头咧困。学生叫伊醒，甲伊讲：“先生，阮要无命，你袂要紧吗？”伊上醒，接避风，甲海讲：“着静静。”风就煞，也大冰的静定。伊就甲因讲：“恁啥事遐惊？恁也袂有信吗？”因就大惊，三角讲：“即个是啥物人？连风甲海拢顺伊。”咱圣经看到遮，即条咱请牧师讲道，题目是论惊吓，咱只是来恭请牧师。来下这大家平安。咱拄听到这段的圣经，应该是有真深的印象。虽然讲咱差不多半钟前，伫礼拜中间也读到同一个圣经故事，但是迄当阵，咱看的是伫马太福音的同款的一个故事，是记载伫马太福音，但咱今仔是看伫马可福音，所以咱顶边是用即个耶稣平定风影的即个圣经，耶稣行新约的故事，咱顶边是来看新约的意义，耶稣行新约的意义。咱今仔日就看伫马可福音记载同一个耶稣平定风影的即个故事，但是咱焦点来看这个门徒，耶稣这个门徒，因是怎样来面对着大风影，以及耶稣是怎样透过新约，透过伊所讲教示的话，来教咱安怎来看待咱本身的惊吓。伫今仔日圣经信息分享以前，咱就先压头来祈祷。慈悲大权能的主上帝，恳求主你守护阮圣神带领阮的心思意念，互阮透过圣经信息的分享中间，主啊，你的圣神亲自对阮讲话，互写伫圣经内底的话语，因为圣神的帮助，成做你对阮每一个兄弟姊妹所要讲的话，也恳求上帝你带领阮的心思意念，互阮用谦卑的心来思考你的话，互阮无论是讲也是听的，都会当平平对着主你的话来得到利益，来得到造就。阮将以下的时间交托予主你亲自来带领。阮祈祷是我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
留下这，搁过几工，咱知影对伫台湾人来讲，对伫咱台湾人来讲，大多数的台湾人，毋是讲所有的台湾人，咱基督徒可能无，但是对伫大多数的台湾人来讲，搁过几工是啥物重要的日子？哦，旧历7月搁要到啊！台湾人对伫即个旧历的7月份，拢讲这是鬼月，甚至有的人会讲声笑讲学生啊，休热放暑假，啊有人讲声笑讲旧历7月好亲像，也是遮个好兄弟、好姊妹放暑假。放假1个月，当然咱基督徒是用无同款的角度来看旧历的7月。对咱来讲，这就是每一天拢是上帝所收赐，每一天拢是上帝所祝福。但是对伫咱的厝边头尾，以及咱遮个还未信主的亲情朋友来讲，搁过几工，旧历7月开始，就是因惊吓的开始。因为旧历的7月对台湾人来讲，有真多的禁忌。即个月袂当做啥物，袂当做啥物，若做啥物会安怎？所以，咱今仔日就用这段的圣经，这个耶稣平定风影的这个圣经故事，咱来看啥物是惊吓，咱爱怎样面对惊吓。留意下这，咱拄仔读到，咱就来回想，福音书甲咱讲，耶稣上早呼召的4个门徒。西门彼得、安德烈、雅各、约翰，拢是掠鱼的，拢是伫在地耶稣的在地加利利海掠鱼的。甚至，若对伫福音书，真有可能另外一个门徒腓力，也是掠鱼的渔夫。所以咱讲12个门徒内底，真有可能5个拢是掠鱼人，拢是真知影在地加利利海，咱讲水文状态的遮个掠鱼人。知影这点了后，咱就对照咱大大所读到耶稣门徒。伫加利利海拄着风影的惊吓，咱就知影这其中其实是真矛盾的。咱中间，咱若有即个身体真勇的、真够相拍的，咱其中若有5%。超过约略一半，我想咱若拄着罗马，咱毋惊，因为咱中有接近一半的体格真好，真够相拍，拄着罗马嘛毋惊。但是耶稣12个门徒，其中有5个是在地的掠鱼人，行船掠鱼，这是因的职业，本来的职业，但是拄着风影。坐船拄着风影，煞伫遐起惊吓。尤其咱若看马可福音4章的一开始，耶稣讲的譬喻是啥物？夜景的譬喻，夜景的譬喻是咧讲啥物？讲着信心，听着，然后咧，人听着道理。就亲像夜景，
野种若野伫路边，无偌久，鸟仔飞来，将种子来食去，就袂生根，袂富艺，袂生长。然后咧，你若种子野伫石头，满是石头的土真浅，所以咧，就算会富艺，嘛袂大长。那野种伫生满刺皮的地，因为种子富艺生长，但是气候刺皮所砍目，安尼嘛袂大长。所以只有将种子野伫土里，好的土里，才会当富艺大长，阁会当结籽。这是野种的譬如，讲到信心的重要。这就亲像讲，老师伫第一节课底下讲要守秩序，但是第4节课的时阵，学生啊就伫遐搞怪，不守秩序，共款。老师会骂讲，安尼你读册读到读骹正偏，老师迄讲你拢无去听。同款的道理，马可记载耶稣带领门徒，也是用安尼来讲即个故事，互咱感受着讲，这几个、这12个门徒哪会安尼啊？听见耶稣讲信心的譬如无偌久，坐一个船拄着风影，12个中间有5个是在地掠鱼行船的。咱讲所谓的讨海人，当然家己离海是一个湖，但是因真了解在地的湖的状况，也会晓行船。竟然伫遐去行遐，拄着风影就去行遐，这就是故事的张力啊！咱袂当了解，哪会安尼？哪会安尼？哦，这是家己离海的风景。当天气好的时阵，风景真水；当天气好的时阵，哇，真正你看这个。水真正是田园风光，感觉心中真平安。马可福音4章35节，一开始就讲着讲天已经暗，耶稣对门徒讲，咱就坐船去对岸。咱知影。耶稣甲门徒是伫加别农遐坐船，要行船到对岸。对岸就是一个叫做吉拉心的所在。吉拉心对伫犹太人来讲，是一个外邦人的地，是一个因感觉较无文化的所在。这就亲像台湾可能较无即个状况，伫欧美所在，尤其美国上明显。啥物？有钱人区甲贫民区，迄个差别非常的明显。有时阵同一个都市，有一区你永远袂去，你无代志袂去。你根本就袂想讲，我开车去遐，还是行路去遐，坐车去遐，因为迄个所在，互人看做贫民区。大家就传讲哦，迄个所在暗时拢有枪的拍枪的声，讲迄个所在每一工拢有杀人放火、抢劫，讲去遐拢会去互人抢，所以你永远袂过去。台湾较少即种所在，但是吉拉心对犹太人来讲，就好亲像所谓的
外邦人的所在，所谓的化外之地。这就互咱思考啊，伫咱心中，敢有所谓的化外之地？无拄拄是一个所在，有时阵是一项代志，有时阵是一群人所做的代志，也是某一个团体，互你看做化外之地，也是你心中有一寡人是你眼中的外邦人，你根本无代志，你袂去找因，无代志，你袂去面对因，无看到就好，无看到就好，甲我无关系，我无看到。直到咱心中摆脱，甲因接触，甲因面对，毋知你心中敢有即个所在，真有可能有。咱回想咱读册的时阵，过去有能力分班的时阵，我看咱在座大家应该当时拢是功课拢真好。拢是升学班，还是前段班？有可能楚河汉界第1班到第5班是前段班，第6班到第10班是所谓的后段班。然后咧，你平常时下课行到第5班甲第6班的界限的时阵，你会主动向后转，我毋敢过去。咱成长过程中间，敢有即款？也是讲，你有面对着一群人是你无介意的，所以咧，因话来你就想，敢有可能伫办公室内底，也是伫你参与的团体内底，也是你伫同学、朋友、同事的中间。有时阵一个人是特别甲别人、甲大家关系较无好的，伊若活过来，咱规个闺蜜咧，就会本来讲话讲啊真欢喜，啊，即个人活过来，咱闺蜜就大家就有默契，拢不爱讲话，啊，互即个人煞感觉真歹势，啊，毋敢接近你，所以咱心中。敢有你所认为的化外之地，也是你眼中的外邦人，你会摆脱，你会闪避。但是，咱搁转来，这就是加别龙对话的结纳心，到底今嘛，甲对话有真大的差别。咱若对伫相片，咱就看会出来。2000年，但是状况是同款的。一边是青翠的所在，风光如画；一边呢，敢若生杂草，感觉鸟鸡不生蛋，鸟不拉屎。所以咱搁看马可福音4章37节，就讲到。暴头风大起，烟破一船，直到船得要满，船得要满，船得要满就表示船要沉啊。加利利海，咱也知影，因为地理环境的关系，日落了后会有突发的阵风引起海涌。咱知影，35节甲咱讲，天已经暗，天已经暗嘛，所以咧，起风涌，起大风就有涌。然后，咱爱知影，当时的犹太人伫加利利海，遮会掠鱼的人，因嘛真巧，因知影讲，日落了后，加利利海。天气变化就真大，所以一般掠鱼行船袂伫暗时来做，要驶船、要坐船，天暗了后就停航啊。
所以咧，对伫耶稣的门徒来讲，耶稣伫天暗，甲因讲：咱做伙坐船到对岸。真有可能耶稣门徒中间，即几个会晓行船的，就老师安尼讲我不得已我只有好啦，咱做伙行。但是对伫因来讲，因做的代志真有可能是毋捌做过的，就是以前拢会避免日落了后、天暗了后来行船，因为天气无稳定，所以面对着新的代志、新的事物，常常人就开始惊吓。这是人惊吓真大的原因。你对伫新佮毋知的代志、事物，常常人就会开始去惊吓。所以真有可能有足侪人有汽车的驾照，敢若敢伫市区来开车，毋敢上高速。咱开车习惯的人会感觉讲其实高速较好开咧。高速无青红灯，高速公路无十字路口，有边仔有车要闪，佮有左转右转的问题。若高速公路你无赶时间，你就去哩直直开，开到交流道，知影落来就好。但是对真侪人，伊就是无办法，伊会甲你讲：我毋捌开过高速，所以我开车毋敢开高速。我毋捌开过，所以我毋敢。这甲困难简单无关系，这只是一个人毋捌做过，所以去惊吓毋敢做。人面对新佮毋知的事，常常会去惊吓，会开始惊吓。这顶边可能无即个图，这就是1986年伫加利利海的西花，有挖到一只即个第1世纪，公元第1世纪主后第1世纪的沉船，耶稣的时代，约录耶稣的时代的船。咱来看迄个复原图，佮看迄个右上角，人，迄几个人伫遐要将即个船，来对水里来做即个做挖掘。你知影迄船其实足细只，安尼看，右上角你就知影迄个船其实足细只，这可能比即马的大部分的渔船，佮较细只。可能这船的size，伊的大小，可能甲咱台湾即个沿海的竹排差不多大小。所以咱知影竹排袂当抵抗风影，风影若大，这竹排就袂当驶。所以你就知影讲，耶稣的12门徒，尤其迄几个本来是专业的掠鱼人，为什么因拄着风影，伫加利利海拄着风影会起惊吓？所以伫4章38节有记载，就是讲耶稣当船拄着大风影的时阵，当水破入去船内，船得要互水灌满，要沉的时阵。耶稣搁伫船尾，那个床写错了，是船啦，毋是名称啦，这看你敢有注意迄听，注意迄看啦，是船尾，不是床尾，耶稣迄当阵是船尾的所在，靠着枕头迄困，佮马可福音叫特别讲，靠着枕头迄困，迄表示啥物？迄是真正式迄困啦，有枕头的毋是像咱公司总有午休，你食便当食了后，
趴在那个办公桌，这个稍微眼睛眯一下，不是耶稣靠着枕头困啊，真深的困，靠着枕头在困。所以门徒惊吓，甲耶稣救出的时阵，门徒对耶稣讲啥物？因对耶稣讲：“先生啊，阮要无命，你无要紧吗？你无要紧吗？”这个汉字是讲这个中文是讲：“我们快死了，你不在乎吗？”咱知影这个口气是啥物？是真生气啦，是生气的反应。连这个尊师重道拢无爱管了啦，直接就错落去啊啦。嘿，这无论是台语、华语，也是原来的希腊文，你读拢是感受会中。这学生啊，行到连尊师重道拢放一边啊啦，直接错落去啊！甲老师错讲啊，你是无要紧吗？我要死啊，你是无要紧吗？我们要死啦，你不在乎吗？咱知影门徒耶稣的12门徒当时拄着风险的时阵，面对危险的时阵，因惊吓的反应。是对耶稣，因所尊敬的老师，因也真认真去学习的对象耶稣，表达受气，例如下这咱反省咱家己，这减毋是咱也同款有的情绪的反应。咱拄着惊吓的时阵，咱拄着失望的时阵，也是咱因为什么代志，互咱心情歹的时阵，生气，减是咱常常会有的一个情绪的反应。咱知影负面的情绪，受气、艰苦心。后悔、怨叹，这负面情绪，实际上是人面对内在、外在危机的时阵，这是咱的一个心理机制啦。心理机制的意思是讲，咱自然而然，咱无去思考，咱就会安尼反应啦。这是会当讲正常的人的一个反应。面对着危险、面对着危机的时阵，你就有负面的情绪，这是正常的，这是人生落来 DNA 内底真可能就有的，为着保护咱家己，对无？拄着危险，你若搁伫遐老神在在，伫遐毋是老神在在，老神在在有时阵是训练出来的。你拄着危险的时阵，你就伫遐戆戆，结果咧？你就真有可能拄着即个危险，你毋知影安怎来保护家己，有可能你就受着伤害啊。所以负面情绪，这是一个咱自我保护的一个反应。不过什么？咱这网络顶面常常有即款图啦有的人真正毋惊死咱看到即款相片，人爬去悬的所在，四周围无保护的物件，咱看到咱起鸡毛皮。但是有的人就爱安尼的刺激。但是咱是正常人，咱看到即款的相片，看到真悬的所在，徛伫遐爬去真悬的所在，伫遐自拍，走去真危险的所在来自拍。咱看到会起鸡毛皮，咱会开始安尼，即个头发竖起来，咱会感觉会惊，咱是正常人。就是因为咱是正常人，所以咱伫生命的中间、生活的中间，咱面对着危机的时阵，当
危险出现的时阵，无错，咱会有负面的情绪。咱基督徒，甚至咱有时阵，咱会将即款负面情绪来对上帝来发。咱基督徒拄着危险危机的时阵，咱会对上帝表达咱内心的惊吓、内心的生气，也是内心的戆影、不知所措。所以伫诗篇中间，咱常常会读到诗篇内底会对上帝问讲为什么，也是问讲上帝你伫倒位。也是问讲上帝，你什么时阵要行动？这拢正常的，这拢正常的。但是当咱拄着生命中间、生活中间的危险、危机的时阵，咱来回想咱细汉的时阵，细汉囡仔惊吓的时阵。上重要的安慰是对倒位来？囡仔惊的时阵，上大的安慰就是有父母是大人出现伫因的身躯边，甲因讲：毋免惊，我伫遮；毋免惊，我伫遮。知影有是大人，也是知影有亲的人，阁是。有气力的人出现，甲你讲毋免惊，我伫遮。这就是细汉囡仔面对着惊吓的时阵，上大的安慰，上大的安慰。但是咱大人反倒转，因为咱有真侪人生的经验，这个经验有正面有负面。但是通常咱拄着危险、危机、困难的时阵，咱的反应通常就是生气。但是咱真少来想，咱若转去细汉囡仔的时阵的单纯，咱转去细汉的时阵做囡仔时的单纯。咱拄着危险，拄着困难，当咱毋知影要安怎做的时阵，咱是大人出现，咱知影有是大人伫咱的身躯边，咱得到安慰，咱得到勇气。但是负面的经验，互咱大汉了后，煞变做拄着危险。拄着困难，咱生气怪别人，若有错都是别人的错，都是你害我的，要不是你这样，我就不会这样。耶稣的门徒面对风涌的时阵，你看，就算因知影讲耶稣嘛伫船顶，因看过耶稣行神迹。因也听见耶稣教因信心的功课，但是耶稣的门徒犹原伫遐惊吓，犹原伫遐因为惊吓，因为惊阁毋知影安怎做，煞伫遐起屁面，对伫老师因的老师耶稣起屁面。这就是为什么当耶稣出命令，命令风，命令海，着静静的了后，耶稣对门徒讲：恁啥事遐惊？恁还袂有信吗？恁啥事遐惊？恁还袂有信吗？无错，惊吓是咱人正常的情绪的一部分。你袂惊，安尼可能反倒转。若毋是你真正真老练，就是真有可能你有某一方面可能无拄好哦。
咱基督徒爱做的，毋是好人，也是当做遮个危险、危机、困难无存在，毋是，是咱爱知影，咱爱提醒咱家己，就是有主耶稣甲咱同在，有耶稣基督甲咱做伙，有耶稣基督伫咱的身躯边陪伴咱，有耶稣基督亲自带领咱。咱行行其实是假出来的。有专家安尼统计，讲人开伫担心的时间的中间，担心常常就是惊吓的反应。人伫遐惊的时阵，伫遐担心的时阵，即个时间惊吓、担心的时间中间，2%的时阵是用伫担心有帮助的代志。所以即款的担心、惊吓是好。多有讲到，惊吓这是人的正常的保护机制。所以有时阵人真正爱惊吓啊，对无？你感觉你最近身躯倒位怪怪哦？你阁知影讲，有即个症头，常常是癌症的初期，所以咧，你知影惊，你知影惊，你知影去检查，较早发现，结果咧，因为安尼，你即个症头，你即个病，提早发现。所以2%的时阵，咱的担心惊吓是有帮助的事，但是40%，咱的担心、咱的惊，是惊才会未发生的代志。咱回想咱细汉的时阵，敢捌看天顶，会惊讲天若落落来要安怎？杞人忧天。其实这是真侪人。伫细汉囡仔的时阵，可能是幼稚园的迄个阶段，会惊的哦。看到天，会想讲天若落落来要安怎？看到大楼，会想讲这个大楼若崩落来要安怎？当然以前未有921大地震以前，咱可能真我即个年纪啦。毋知影地动会遐严重，40%是迄烦恼、担心、惊，才会未发生的代志。35%，咱人伫遐惊、担心，根本无办法改变的代志。咱敢捌担心，咱会老。伫你较少年的时阵，会想讲我老啊。哇！我面有撩痕，要安怎？这就正常啊，人的正常啊，对无？你要永远保持18岁的青春美丽，还是永远维持18岁身躯的臃肿？这是无可能的。人老，人会老，然后人的健康会。输互少年的时阵，这是咱根本无办法改变的代志。过来，常常咱心中担心会惊即个代志，结果发生了后，结果比原来暗算的更较好。以前联考一考一试定终身的年代，你敢有安尼？你伫遐惊讲考试了后啦。搁伫遐担心讲成绩无好要安怎？我若摇的拢毋对要安怎？结果放榜了后，好亲像我摇的拢对咧。担心的代志比结果搁较好，也是讲你会担心讲，即边我准备即项事，可能是一个工作顶面真重要的一个。计划
一个 case， 你咧担心讲啊，我若做无好要安怎？结果你担心的事后来，哇，你顺利完成。你担心的事后来比结果更加好。然后咧，100%咱伫遐担心惊的时间，100%咱所烦恼、担心惊的代志，实际上咱讲小细项啦，根本是无啥物关系。咱敢有安尼？你出门了后，才发现讲啊，我今仔日啊破电无挂，啊是讲我今仔日啊，我本来要穿乌色的鞋啦，啊哪会穿做深褐色啦？啊是讲我本来今仔日我要拍咧骨带，啊我无拍咧骨带，啊我要去见重要的客户咧，啊要安怎？啊结果咧，根本别人拢无发现啦。你讲我今仔日哇，我头毛无偌好啦，啊袂记只画胭脂啦，啊实际上咧，别人根本就无发现啦，有啥物差别？也是讲县歌队员伫遐担心讲啊，我都带即个音唱无准啦，要安怎？啊问会友咧，大家我真好啊，无安怎？你今仔唱啊特别好咧，哦，也是讲。县歌队员讲啊，我今仔日烧声啦，啊问会友讲啊，我今仔烧声真歹势，啊伊讲无啊，你今仔日手啊特别好咧。担心的代志，伤过细项，根本就无关紧要啦，迄毋是重点啦。所以耶稣讲，恁啥事惊吓，恁啥事惊吓。因为常常咱的惊吓是担心惊吓的未发生的代志，也是咱是惊吓担心起来藏的，因为你根本无办法改变，你无办法改变，你会渐渐老，你无办法改变是一定会发生的代志。你担心讲我退休了后要安怎？啊！但是退休年龄啊，就定伫遐嘛。你搁安怎担心？即日总是会到。也是担心讲啊，学生担心讲啊，快要开学了怎么办？啊，开学就是会开学啊，你怎么办？常常咱也因为担心啊，实际上即项代志根本是无啥物关系，咱伫遐担心半步。这就是为什么马太福音6章34节，耶稣安尼教咱。耶稣讲，所以无得为着明仔日挂虑，因为迄个明仔日，伊要家己挂虑，一日的艰苦，伫一日到夜。各位兄弟，无错，伫世间。有真侪代志是人所无办法控制，真侪代志是咱毋知影的，甚至有真侪代志是无论如何咱拢无办法改变的事。但是咱有一项事会当确信，就是咱有耶稣基督同在，一切也伫耶稣基督的掌握的中间，所以咱会当做的，就是咱爱对耶稣基督对调调，咱照着耶稣基督的教示，咱学习来军队，咱也学习透过咱的灵修的生活，咱甲耶稣牵调调，咱做伙压头来祈祷。慈悲满满的主上帝，阮真正感谢你。你搁一遍提醒阮，就是有主你，阮就到呀。因为你甲阮同在，你带领阮，你也伫阮惊吓，对伫未来无明，也是伫阮因为情绪。阮必须爱担当
忧伤的时阵，你亲像牧者，用你会推你的管安慰阮。所以主啊，求主你，互阮会当得到主你圣神的提醒甲带领，互阮牵主你牵条条，照着主你的指示来行，互阮行伫正路，有主你同在。也恳求上帝你，伫遐个阮所毋知未来的日子，主啊，你赐阮更较大的信心来向前行。你互阮透过兄弟姊妹彼此分担、彼此照顾、彼此关怀。主啊，你的疼充满伫阮的中间，阮就凡事有免担忧，因为有主你同在。你的快力是超越一切，你也掌管一切。求主你掌管阮未来每一个脚步，拢有主你的带领。主啊，恳求上帝你，互阮有平安欢喜来看阮未来的路。阮安尼祈祷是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感谢牧师的勉励，一条咱的唱回应的诗，圣诗605首，圣诗605首，靠主恩典奇妙快乐得保护，坚心听候主所安排道路。咱知上帝每日无停咧照顾，即逐个新的日子，主亲切招呼，就是请咱起立来吟全首605首。天奇妙快乐的保护，念圣的主所安排的路，愿赞上帝随即保佑的照顾。圣洁，主亲切招呼，虽然撒旦准备我心真感动，用我也会当大无。这是主你我陪伴的路，你所听我可背的马，中的记忆，亲近我的。感恩对你相求那修，因为全心做爱表达所有，会晓得这世间你所属，就这经。用
永小团圆，也当你有甘地，上上的良力，相爱的波个地，万国的全天来龙水相离。请坐。接咱要来奉献，咱请吉安执事甲明明执事来书献。接咱来报告，咱来看献开招报，咱来看正评。咱欢迎新来的朋友吼，咱邀请恁继续来参加礼拜甲聚会。咱小等来请牧师来甲咱介绍。咱第一点，咱七星中会教育部2023年第2次中级培训会，伫9月7上午9点到下晡3点半，伫济南教会举行。主题什么是教会？什么是宣教？要参加的，咱线前来报名。网址伫遮吼。第二，咱对9月份每月的第一个礼拜拜六上午10点，咱教会要开设插花一班，由插花老师江老师吼来授课，学费拢全免，花材费用咱家己来付。报名请假，秋妹执事。第三，咱有探访的需要，也愿意开放客家举行家庭礼拜的教会兄弟姊妹，请甲牧师还是教会中级来通知一并安排。第四，咱鼓励教会兄弟姊妹参加每礼拜5暗下7点半到8点半的查经祈祷会，查经经文为。即马伫旧约的创世纪。第五点，咱后礼拜的主日的题目对敬仰甲敬畏，经文是马太福音17章第1节到18节，圣经启蒙经咱家己来看。咱代祷事项，咱也为着即几项，咱也伫咱的日常的时间，然后代祷，来为即教会来关心。过来，咱看倒边的聚会活动，咱主日。礼拜上午10点，咱圣歌队的练唱是主日的上午8点45，咱拜5暗有查经的祈祷会。咱即礼拜要查经是雅各的长子的名分吼，创世纪25章19到34节。咱来看圣工的事项，咱今日招待是邦师兄甲春英节，咱插花是张老师，清扫是素琴姐。咱后礼拜讲道是牧师，司会是名义长老，司琴是蔡玉珍姐妹吼，也像杨长老，司献是吉南执事甲玉姐执事，招待是素琴姐甲秉荣兄，插花是江老师吼，清扫是燕庆姐。咱来看顶组的人数的奉献甲统计，若有出五个，则请过价，
因民即事来订正吼。咱即点咱来看周报正评的本周的金句。即个我台语我先读一遍吼，咱用台语读2遍，华语读1遍。马太福音6章34节，所以无得为着明日挂虑，因为迄个明日伊要家己挂虑，一日的艰苦，第一日就到夜。请，所以无得为着明日挂虑，因为迄个明日伊要家己挂虑，一日的艰苦，第一日到夜。所以无得为着明日挂虑，因为迄个明日要家己挂虑，一日的艰苦，第一日就到夜。所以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就够了。马太福音6章33、34节，咱请牧师来甲咱介绍。咱真欢迎吼，咱今仔日有3个新朋友来到咱的中间。咱先介绍第一遍来的这是住伫咱教会附近李鸿章兄弟甲杨秋兰姊妹真欢迎。过来是第2遍第2遍来到咱中的这济南教会即马伫济南教会聚会这嘛是我的朋友啦老耀敬刘耀敬多谢。那真欢迎因为我们以后有个大家参加伫厝内底，诚做一个家庭。咱即时咱徛伫咱真悬坐着咱的位啊，咱互相来讲述请安平安平安。伫遮我用一点仔来分享，拄牧师咧讲的迄个加利利海因为伫10年前，阮拄有迄个机会去到迄个圣地旅游，加利利海甲格拉森安尼过，迄2个真诶拄牧师咧讲的完全没有错，差别很大。你甲格拉森迄已经即摆拢敢若石头壳，敢若沙漠，就迄个土迄种诶形状。因即摆留诶遐个厝，迄拢伫2000年前迄当阵留到即摆。咱若去看迄个。咱若有机会，譬如去甲原住民竹山顶竹古早，迄种就是安尼，拢个石头壳，厝顶拢无去就迄个所在，诚做一个观光，就知影讲，迄个就拢化外之地白石木贵伫遐，规个猪屯入海就是迄个所在，已经拢诚做敢若救助的所在。拄我咧讲到迄个，咱讲啥会惊遐半暝迄个起风你真诶无去，你袂当去体会咱读圣经，咱教义读过安尼讲敢若讲迄个报头风我们真的是领教过。日时阮坐船伫家己遐要食伫船顶食彼得鱼，暗时去甲家己另外迄拄旅馆那种大楼，坐伫遐半暝3、4点，迄比咱的台风更较恐怖，呼叫迄他们都没有想到说真的就是迄个咱在讲迄报头风。我即摆就是讲，拄牧师咧讲的，咱阁有迄经历，你阁倒来看圣经对照，较知影讲圣经所记的真诶是事，这是2000年前，甲即摆即个报头风共款了有。你无迄经历的是，你咧看圣经，迄就敢若看小说来看过，无感觉。但是你去经历，真诶阮甲苏文一个房间，迄吼吼叫诶，天光食饭拄着，伫早餐咧吃迄个早餐大家回忆就咧讲昨暝迄台风就是咱圣经咧讲的报头风，真的很恐怖咱若有迄个机会，你去体验照圣经所行的记录，去行一遍，当然你对照圣经，甲咱即马永远存在迄个行上帝永远感同在咱即点来唱圣诗389首，咱圣诗389首，咱唱诗煞请牧师甲咱祝祷圣诗。389首，阿罗上帝至权至尊，造化的主，万福原本，天顶圣赛，天下万民，永远阿罗，爸囝圣神，请咱起立来吟。
愿咱因为有耶稣基督的同在，互咱面对着任何的困难、危险，也是人生中间的危机，咱拢通因为有耶稣基督的同在，咱得到勇气、得到信心，来勇敢向前行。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甲咱做伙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